立法会将于近日就本年财政预算案进行辩论和表决，而泛民派就有关议案提出了高达3904项修正案，当中社民连梁国雄议员提出了3349项。主席曾玉成裁定只批准合共618项修正案，并向建制派议员交代辩论财政预算案的安排。唯一的后果就是延长那个辩论的时间，占用我们表决的时间，是不可能在那个审议过程里面引起任何有意义的辩论的。所以我是决定这3000多项的所谓配对式的修正案是属于我们议事规则57条(4)(D) 所讲的是琐屑无聊和没有意义的，我不能够批准。期间梁国雄走到曾玉成的后面，斥责他在两人约定的会面之前先公布结果，令会面毫无意义。民建联谭耀宗就表示认同曾玉成处理开会安排和修正案的做法，认为可以避免琐碎无聊的讨论时间。